请问到车头偌济钱？请问到车站要多少钱？请问到高铁站偌济钱？请问到高铁站要多少钱？请问到机场偌济钱？请问到机场要多少钱？我要去车头。我要去车站。我要去高铁站。我要去高铁站。我要去机场。我要去机场。我要伫遮落车。我要在这里下车。我要伫头前落车。我要在前面下车。我要伫头前的车红灯落车。我要在前面的红绿灯下车。我在赶时间，车驶较紧嘞。我在赶时间，请开快一点。请给我收据。请给我收据。